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点火。起飞。起飞，T01211分45秒459毫秒，T01211分45秒459毫秒。酒泉程序转弯，程序转弯，呈光学雷达跟踪正常。逃逸塔分离。助推器分离。助推器分离。1、2级分离。1、2级分离。抛整流罩。抛整流罩。船舰分离。数根数及分定参数发出，景山。景山收到。东风。东风收到。天路跟踪正常，遥测信号正常。终结束。长江5号跟踪结束。